各位道友，大家晚上好。我们现在开始讲今天的课。那么今天的课呢，也就是我们儒家心当中的这个皈依啊。首先，请大家发菩提心。我们今天呢，就是大家来这个听课的这个最终的目的就是为了成佛。为了成佛，为什么要成佛呢？这个成佛的这个决心要建立在这个慈悲心的基础上也就是为了度化众生也为了利益众生。成佛还有这个度化众生这些都是从我们的目前的情况来看的话，这些都是不太适合我们，不是我们目前根本没有这样子的能力。这个我们每天也在讲，但是没关系的我们现在不需要，今天我们不需要有这么强大的力量也不会有这么强大的力量。今天目前我们需要的就是这个发心这个决心这个就是我们目前需要的。然后成佛呢，它也不是短期之内完成的，就是需要时间。然后呢，利益众生也是有过程，这些都是有过程，不是一下子能够做到的。但是都没关系的，可以一步一步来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最重要的非常需要的就是这个发心。有了这个发心以后呢，就是有了菩提心了有了菩提心，然后什么都好办没有菩提心的话，那就是我们做任何事情都没有太大的意义。所以我们这个儒家心把这个皈依修完了以后呢立即就要修这个菩提心那个时候呢，我们要专心的修一下这个菩提心那目前还没有这个到这个菩提心修菩提心的时候，但是呢我们每一次也得要发菩提心哪怕是早做的不太标准的也可以我们每一次听课的时候，先是发菩提心，然后听课，最后回向这三个呢我们之前已经学过了，就是三殊胜这是非常重要的，是大乘佛教的心闪的一个非常好的诀窍这三个呢，我们任何一个心闪都在这个框架下面先是发菩提心，然后呢专心的去做，最后就是回向这三个非常重要。请大家发菩提心，我们为了让天下所有众生离苦得乐下定决心要成佛。为了成佛我们今天来学习这个皈依的修法这样子发菩提心。然后接下来我们讲今天的这个课的内容。那么今天的课呢就是儒家心当中的这个皈依。这个皈依呢，我们前几天也讲过，它的基础它的基础前提的条件就是对这个三宝的信心特别的重要，对三宝的信心。三宝的信心来自于什么呢？就是来自于学习来自于闻思。因为我们很多人从小的时候的这个学习都是跟我们现在讲的这个学佛的很多的理念是相反的所以呢，我们必须要有一定的时间来学习来思考。否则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个信心不坚定。那不坚定的话，那就是没有办法以后没有办法修心
有些人呢他生下来的时候就有这个信心他不管是他的是知行还是迷信，就是有一个很坚定的信心。那我们很多人都不一样我们很多人就跟这些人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开始的时候是没有什么信仰的，然后呢因为各种原因，主要是自己的前世的这个因缘福报，然后呢就是今生的这个很多的客观的因素然后最后就是我们从没有信仰到有信仰这样子逐步过来的。所以我们现在我们的这个信心也不一定是非常的这个坚定所以要多闻思是非常非常的重要。那有了这样子的坚定不移的信心以后，在这个基础上就可以做一个标准的这个皈依，做一个标准的皈依。然后皈依的修法修皈依修皈依是有两个这个目标也就是两个意义我们为什么要修皈依呢？有两个意义第一个意义是什么呢？我们修这个皈依，比如说打坐观香，然后就念诵这个皈依的皈依节这个它本身就有很大的功德很大的福报。我们就不要以为比如说我们烧香拜佛诵经才会有这个功德然后打坐修心呢这是我们的一个心灵的一个训练，一个锻炼没有什么这个功德不能这么认为最有功德最有善根最有福报的就是我们的身口意三门当中就是我们的意所造的这些善才是最殊胜的身体比如说去磕头绕塔等等，然后呢语言我们去持咒诵经，这些都有功德但是都不如我们的意造的这个功德意就是我们的心去思考打坐这个功德才是真正的最殊胜的功德所以我们静下来打坐静下来打坐，比如说这个就是佛经上有明显的记载，比如说我们5分钟10分钟这么一个非常短暂的时间当中无论是修菩提心或者是修皈依只是在修还没有修出来这个结果还没有，只是正在努力在这个过程当中也有非常大的这个善根这个善根呢平时我们去比如说磕头或者是去供养等等，就是超越了这些所有的功德所以它本身就是有很大的这个功德因为这个功德以后逐渐的我们的这个根基使我们的根基成熟另外一个呢，因为这个功德能够这个消除我们的很多的这个罪业这些都有这样子的作用，然后这样子以后呢以后对我们的这个证悟有帮助的这是一个方面的这个意义。另外一个方面的意义呢也就是我们的修心我们的心行这个投靠的这个想法这些决定这些都不一定是很坚定的所以我们要反复的去训练，反复的训练这些道理呢，大家已经非常清楚了这个皈依为什么要皈依什么是皈依这道理大家都已经很明白了但是道理明白了之后还要修，那还要修的原因呢，
就是要巩固啊。如果我们已经有了这个皈依的心啊，那就是要巩固，所以要反复的传习，反复的修啊。如果还没有啊，那么没有的话，那就是我们的心里能够产生啊，能够下这样子的决心啊，就为了达到这个目标，反复的去修。所以不管从哪个角度讲啊，这个修心是非常的重要啊，非常重要啊。所以我们也要修这个，要大作啊，修这个皈依。修皈依。那修皈依的时候呢，今天我们讲的啊，就是这个皈依的，主要是皈依的这个观想的部分啊。皈依我们分了几个啊这个部分啊。第一天呢啊，我们讲了这个皈依的基础啊，这个信心。然后呢另外前几天的昨天呢，我们把这个皈依的皈依里面的第一个是我们的这个念诵念诵的内容。还有更重要的就是这个皈依的本质就是下决心这些都已经讲过了。那么最后呢我们讲这个皈依的观想的方法。这个皈依经呢这个皈依经是我们这次皈依的时候也用这个皈依经，然后我们下一次修菩提心的时候也在这个皈依经观想这个皈依经，然后在这个皈依经的前面我们发这个菩提心，这样子都是很重要的。首先简单的说一下这个观想的方法观想呢，我们很多人说观想不清楚我们经常听到的两个困扰所有人的问题。第一个是大坐的时候心静不下来，有太多的杂念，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呢，需要观想的时候就观想不清楚就这两个是这个普遍存在的两个问题。那么大坐的时候心静不下来，就是因为我们还没有这个修禅定没有修禅定，所以这个是非常正常的这是因为我们还没有修这个禅定，没有修机制所以就心静不下来。那这个问题怎么解决呢？就是要修机制才可以，这是第一。第二，观想不清楚是很多人没有用这个观想的这个方法正规的方法没有这个方法，那我们观想是观想不清楚的观想不清楚。那观想的方法，很多人的这个观想的方法呢，所谓的观想方法就是去想就去想比如说像一个莲花生大师呀本尊空心都是在自己的脑海里面去想很多人的观想，很多人以为观想是这样子但不是观想开始的时候呢，我们就要看这个所观想的佛像比如说像观想释迦牟尼佛，那就要去看这个释迦牟尼佛的佛像观想莲花生大师，那就是要看这个莲花生大师的佛像这样子以后呢逐步的能够观想的这个清楚。只是我们这个之前也讲过，比如说我们现在观想这个皈依经它是属于这个密宗的升起次第属于密宗的升起次第也可以属于这个密宗的升起次第的修法同时呢也可以这个属于显宗里面，比如说像显宗的大乘佛教的经典像这个三摩地王经等佛教的这个
等这个显宗的佛教里面讲的一种禅定这个禅定呢也是看着佛像看着佛像修禅定。那这个我们修这个皈依经呢有这2个方面的这个内容都是属于2方面都可以比如说这个皈依经观想皈依经呢也属于这个密法的生起次第，也属于显宗的修禅定的这个方法2个方面的内容都有。那观想的时候呢我们首先看这个皈依经把皈依经放在前面皈依经这个皈依经的唐卡放在前面然后光线也不要太强这样子就刺眼或者是反光这样子的话也就看不清楚然后呢光线太暗了也就看不清楚这个就是放在一个光线不是很强的地方然后呢这个皈依经的前面呢就供简单的供品不需要太多比如说香这个灯水果或者是水就是这些简单的供一点，放一点这个供品然后呢我们就坐在这个皈依经的前面然后2只眼睛看先看这个莲花生大师先看莲花生大师观想的时候呢我们首先是这个看整体的皈依经先是看整体的看然后呢看莲花生大师莲花生大师我们平时应该是一个单身的莲花生大师我们用的是单身的莲花生大师我想这个双生的莲花生大师呢可能有些人还不太适应实际上这个单身双生都是没有什么区别的双生的意思呢这个我们之前也讲过，双生的意思任何一个佛或者菩萨分路金刚或者是这个基金的佛菩萨都是一样，所有的双生它的意思是什么呢？它要表达的这个内容是什么？它表达的内容呢不是我们这个所看到的这样子，这个空心母它就是这个象征空心显宗的这个般若经典当中也就讲佛母它指的是什么呢？佛母这个时候呢它不是指的是一个女性的佛和菩萨，而是指的是我们的这个心的本心如来藏的空心的这个部分这个部分叫做佛母我们这个般若经般若经的很多经典的前面就有这2个字佛母什么什么什么这样子，这个有佛母这2个字。佛母的意思呢就是空心空心。为什么空心叫做佛母呢？因为释放三世的所有的佛，过去现在未来的所有的佛他们怎么诞生的为什么他们是佛就是因为证悟了空心证悟了空心，他们就是成佛了所以这个证悟空心呢空心就像所有佛的母亲一样所有佛的母亲一样，因为证悟了空心就诞生了一尊佛如果佛他如果没有证悟空心，假如有这样子的情况的话那就不会这个成为佛。那所有的佛包括这个菩萨都是因为证悟了空心所以就是变成了佛所以佛和菩萨都是证悟空心
而诞生的，所以叫做佛母啊。为了表示为了象征这个空性所以就是在密法里面呢有这样子的这个佛母空性母，就是这个意思。然后呢，像莲花生大师或者其他的所有的愤怒的激进的这个本尊的这个男性的这个佛菩萨那这个是象征什么呢？实际上它是象征我们的心的本心，如来藏的光明的这个部分光明的部分。然后这个光明的部分叫做佛福就是这样子的意思。然后这个拥抱双运的这个佛像呢，就是因为这个空心我们的心的本心的空心和光明我们讲的时候，我们可以用我们的语言可以把它分开讲空心光明可以这么去讲。然后我们去思考的时候呢，以我们的分别念把这个光明和空性分开去理解去思考都可以的。但是本质上空性即是光明光明即是空性，也就是像这个心经讲的一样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这两个是无二无别的无二无别，所以就是为了表达这个意思，所以就是在密法里面就有很多很多的这个双生的相。那这个双生相密法什么样的密法里面会出现呢？比如说像汉传佛教的密法还有日本的密法，那这些都是在藏传佛教里面，这些都叫做外密外密和内密。外密的这个本尊和坛称里面就不会出现双生的这样子的这个佛像虽然是密法像汉传佛教的大藏经里面呢，也有很多很多密宗的经典都叫做唐密。那么这个唐密这里面呢这些唐密呢，藏传佛教里面也有很多的这个经典，这叫做外密这个坛城里面的所有的佛都是单身的都是单身的。然后就到了内密的时候，才会有这个双生的相那么内密的这个，因为这个根基不一样，比如说先是学仙宗的根基然后就是学这个外密的根基，最后就是学内密的这个根基，这样子。所以这个因为他们的不同的这个众生不同的法器就产生不同的这样子的表达的方法。但是方法无论是什么样的方法来表达，实际上所表达的内容呢从显宗的时候都已经讲过了像显宗的大乘佛比如说这个维摩诘经还有就是像这个楞伽经解深密经等等，还有大涅槃经等等这些佛经这些佛经里面呢，实际上一直都在讲我们的心的本心既是光明又是空心，一直都在讲但是这个表达的方式就有不同的方式这样子来这个表达。实际上这个双生相是这样子的这个我们之前也讲过。但是呢，因为有些人看了这张图的时候呢就可能有些人比较拒绝，或者是有些人甚至心里就会产生烦恼都有可能。所以我想我们不用这个双生的相，我想用个单生的这个相但是如果自己觉得没有问题可以观想这个双生的相虽然我们这个道理上明白这个双生就是这样子的意思，但是呢有些时候呢
可能因为有些时候观想的时候呢，可能有些人就比较喜欢这个单身的像那这样子的话，你们可以选一个单身的莲花生大师的像来观想就可以这根据自己的这个情况就可以的。那这样子的这个香这样子的佛像，然后呢，我们把这样子的这个皈依经放在前面，先是整体的看一遍，然后呢，看完了以后呢，然后再去看这个莲花生大师看莲花生大师看莲花生大师的时候稍微比较仔细一点的去认真的去观的话，那就是先是看面部然后再是左手，然后是右手然后再是这个右腿左腿，这样子逐步的去看。比如说先看脸部然后把莲花生大师的这个脸我们的心里清楚了以后，然后再去看这个右手左手等等，这样子一步一步的看但是我们昨天讲过了，在这个修皈依的时候呢，它的重点就不是这个观想在这个观想上面呢，大家在修这个皈依的时候呢，不需要下太多的功夫但是如果能够观想的清楚那就更好，能清楚就是更好的。但是我们重要的和次要的前几天我们讲得很清楚了，这一次我们最重要的不是观想，也不是这个念诵而是下定决心从现在起生生世世我们投靠佛法僧投奔佛法僧这个决心必须要坚定必须要有坚定不移的这样子的这个决心下这样子的决心，这才是修皈依的重点所以我们这个皈依观想这些上面呢要求不是很高但是如果能够观想的清楚的话，那这次我们观想清楚了以后呢下一次这个修菩提心的时候也用得上还有一个呢，最后的时候修上师瑜伽的时候呢，也就是这个观想所以这一次观想的清楚的话，下一次每次的时候，每一次都用得上是非常好的。但是如果这一次呢，如果时间上来不及的话，那就我们主要的重点就放在这个下决心投靠三宝这个上面呢，其他的就能修多少就修多少这样子。然后看这个莲花生大师，先看莲花生大师，然后观想的时候呢，我们要观想在密法里面呢，任何一个时候，比如说修上师瑜伽，或者是修这个某一个本尊修什么样的法这个时候呢表面这个外面的这个形象有些时候是莲花生大师，有些时候是另外的佛菩萨这样子的形象，但是本体上呢，我们要观这个莲花生大师，然后释迦牟尼佛，还有我们的这个根本上师法王如意宝。今天我们大家的这个上师就是法王如意宝。然后呢，以及其他的，比如说我们有10个上师、20个上师，这样子的话，那把所有的上师观想为一体那这个我们观想的外形是莲花生大师这个形象就是莲花生大师本体就是是莲花生大师，然后呢，同时也是释迦牟尼佛还有就是自己的这个根本上师法王如意宝还有我们其他的自己对于有信心的这些上师都可以观想为一体这样子这个观想
首先我们眼睛看看了以后呢就把这个比如说我们观想的时候眼睛看这个莲花生大师的这个面部或者是其他的这个部位然后心里没有把所有的这些杂念放下来，没有不起任何的杂念这样子非常平静的状态下，然后去看看了以后呢稍微时间长一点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呢我们闭着眼睛的时候，也就是好像是像睁开眼睛正在看的时候一样，特别特别清楚的就在我们的脑海当中会出现那这个出现呢不是我们的这个分别念去思考的，不是我们去想的而是直接因为我们看了很长时间然后呢这个佛像直接就像照相机就拍下来的这个照片一样，就直接就通过我们的这个眼睛直接就是印在我们的脑海当中，或者是我们的意识当中，无分别念的意识当中已经是很清楚了，所以需要的时候呢立即就会出现这个时候不需要去想不需要这个分别念去想。要达到这种层次的话这个就是已经是非常非常好那还有一个呢，我们观想实在是观想不清楚的话，那就我们就心里想也可以这个就是最简单的这个方法实在是观想不清楚花了很长时间也观想不清楚的话，那就没关系的，我们心里去想就可以了我们去想把这个皈依经上面的这些所有事都背下来然后呢我们去想就是我的面前前面有莲花生大师，有佛，有菩萨这么去想也可以这是最简单的方法但是我想应该不需要这样子，我们就花一点时间去看这个皈依经这样子的话最后呢还是能够观想的清楚的，都应该是没问题的这样子观想的时候首先我们就观想在比较远的地方，离自己比较远的地方的前面佛像是不能放在远的地方，就是放在比较近的地方，能看得见的地方。但是我们心里观想的时候呢，观想这个离稍微比较自己稍微远一点的地方呢，我们观想一棵如意树也就是一个很大的一棵树。然后这个树呢就是以各种各样的这个珠宝各种各样的这个珠宝组成的一个这样子的树观想一个这样子的树，然后一棵很大很大的树，然后这个树就有5个树枝这个前后左右，然后中间5个树枝，然后这5个这个树枝上面呢也这个5个树枝呢，当然也不是一根就是有很多很多的树枝构成的这样子这个5个部分然后这5个部分上面呢，5个树枝上面呢，我们观想的时候，中间的这个树枝上面就观想莲花生大师观想莲花生大师这是第一个我们皈依的时候呢，我们前几天我们也讲过，还有我们每一次这个受皈依节的时候，曾经也讲过很多次我们这个并不是皈依某一位上师并不是皈依某一个某一尊佛我们是皈依所有的佛，十方的善世的，过去现在未来的所有的佛我们都观想这些佛但是呢因为这莲花生大师我们这一次观想在这个中间的原因是什么呢？虽然这些所有的佛都
跟我们的修行离不开，尤其是这个如果没有释迦牟尼佛，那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这个修行学习都不可能但是呢，离我们比较近的是我们的上师比如说释迦牟尼佛呢，也不是离我们远，也不能这么说。但是呢，这个从现实的角度看，那么佛是几千年前的一个这样子的佛，然后呢，上师呢一代一代的把佛的这个思想、佛的智慧以及佛的这个加持已经一直就传递给我们，最终就传递给我们这个中间的这个传递给我们的是上师所以呢是比较重要的，所以我们把这个上师呢观想在中间上师观想在中间这个皈依经上面呢，把这个莲花生画得很大，然后呢佛就是在前面呢画得很小这个并不是说佛不重要了，佛是最重要的但是呢这个因为莲花生大师要画这么大原因是因为佛的这个智慧佛的加持如果没有上师莲花生大师我们得不到所以呢这个里面呢中间就观想莲花生大师还有一个呢莲花生大师的功德请大家自己去看一些莲花生大师的专辑也有一些中文版所以这个魔法时代就是像现在这样子的这个时代修行人这个修行内外的这个违缘重重这样子的时候呢这个善事诸佛都有加持，都有功德，但是呢每一尊佛的这个原理不一样，所以在这个时候呢，莲花生大师前除违缘这个等等各方面都是非常非常有强大的加持所以我们观想莲花生大师心想观想莲花生大师，本体就观想我们的所有的上师这个是中间的这个树枝上观想莲花生大师，然后这是第二我们观想这个前面的树枝上就是观想佛观想这个前面的树枝上观想佛这三尊佛中间是释迦牟尼佛这个左右是过去的佛和未来的佛，那这过去这三尊佛是代表所有的佛，过去现在未来的所有的佛。那我们观想的时候呢不是观想三尊佛，我们以这个过去和未来的佛就是一个代表而已我们把所有的佛都观想在前面以释迦牟尼佛这个作为主要的主尊，然后在这个周围就成千上万的佛就观想在这个前面这就是佛这个前面的树枝上面呢观想这个佛它归经它没有画那么多的佛就只有这个三尊佛，但是我们观想的时候就观想这个所有的佛前面的树枝上这样子，中间上面的这个中间这一尊就是释迦牟尼佛观想在前面然后呢这个后面的这个树枝上面那后面的这树枝上面都是经文这个都是大圆满的经文，这些都是经书佛经，然后我们观想的时候呢把这个大圆满的这个佛经以及其他的这个所有的佛经就是观想观想的时候呢我们观想这个佛经，每一个佛经头它自然就发出字母音母这样子的这个声音
字母轴和音母轴的这个声音啊，自然发出这样子声音啊，然后观想在这个最后的树枝上啊，这个是我们皈依三宝的时候啊，皈依三宝的时候呢，佛法僧里面呢，刚才佛就是我们刚才观想的这个前面的这三尊佛啊，这个就是佛，然后法啊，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法啊，法就是这个刚刚看到的这个法啊，这就是代表法皈依佛，皈依法，然后皈依僧啊，皈依僧的时候呢，这个右边的这个树枝和左边的树枝上观想这个大乘的僧和小乘的这个僧众这是右边的这个树枝右边的树枝上呢，就观想这个大乘佛教的八大菩萨八大菩萨就像观世音菩萨、文殊菩萨、地藏王菩萨等等八大菩萨，以八大菩萨为首还有在这个周围呢观想所有的大乘的这个僧众大乘的这个菩萨。皈依经里面呢只画了这8个但是我们观想的时候这8个是代表这个所有菩萨的，然后呢在这个周边呢观想这个所有的大乘佛教的这个僧众都观想在这个右边的这个树枝上这个右边是不是我们的右边，是莲花生大师的右边这个左边和右边有些时候我们佛经上的这个说法和平时我们的这个理解有些时候是相反的佛经上说的右边就是莲花生大师的右边我们平时很多时候说左边和右边是我们的右边和左边那这地方的这个右边是莲师的这个右边右边的这个树枝上就观想这个右边的树枝上就观想这个大乘的僧众，然后就是左边的这个树枝左边的树枝上面呢是小乘佛教的僧众小乘佛教的僧众在佛陀的这些小乘佛教的僧众当中呢，也有八大僧人。八大僧人就是像目犍连舍利子、阿难等等，有8个这个声闻是那个是佛陀的最殊胜的这个八大这个僧人，然后在这个周边呢，我们观想所有的小乘佛教的这个僧众皈依经里面呢只有这8位这是代表然后我们观想的时候，在这个周围就观想所有的这个小乘佛教的这个僧众都观想在这个周边。那么这2个右边和左边的大乘佛教和小乘佛教的这个僧众这加起来就是僧这就是僧，佛法僧这样子以后呢，我们这个皈依经里面呢有佛有法有僧这样子中间就是上师，然后呢前面是佛，后面是法，然后左右2个就是僧左右2个都是僧这样子。然后在上师的这个上面呢，在观想这个传承的上师，传承上师大圆满的传承上师这些都是大圆满的传承上师。这些上师的这个传记我们可能很多人也不知道这些上师是什么样的，他的这个有什么样的功德，然后可能是这些背景都不一定是很清楚。简单的了解的话，我们可以看这个大圆满的前行普贤上师演教的
后面的这个上师瑜伽啊，上师瑜伽里面呢有一个简单的简略的大圆满的传承的这个上师的传记啊，可以在这里可以去了解。另外一个呢啊，比如说像敦珠法王的这个大圆满的传记呀等等，有一些是有中文版的啊，大家可以在这些书里面可以了解啊。那首先第一个啊，最上面的这个蓝色的最上面的这个蓝色的最上面的这个蓝色的佛啊，就是普贤王如来啊，这个上面都有字啊，大家都可以，就是为了方便大家，就上面有字，这是普贤王如来啊。普贤王如来呢啊，就是在大圆满里面就讲普贤王如来，就是在这个世界的第一尊佛啊，就是普贤王如来。这个世界上啊，必须要有一个第一尊佛的这个存在啊。如果没有第一尊佛的话，那我们大家都是众生啊，大家都是迷茫的，大家都是有无明的。这样子的话，谁也没有证悟啊。那么这样子的话，大家都一样的迷茫啊。那么谁也不能给谁指路啊。所以就是首先必须要有一尊第一个成佛的人啊。那么这个就是在大圆满里面呢，就讲这个普贤王如来啊。普贤王如来为什么第一个？那么普贤王如来他的上师，他的佛是谁？没有上师的啊。因为这个我们之前讲过啊，我们的心的本心如来藏，它是光明纯洁这样子。然后呢，这个光明和纯洁当中开始产生第一个念头刚刚诞生的时候呢普贤王如来那个时候呢，就是知道这是我们的心的本心就是一下子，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些人，比如说产生一个念头，他立即就知道这个念头的本心然后就开悟了。就是像这样子，他第一个念头出来的时候就这个证悟了比如说后面呢，比如说像汉传佛教六祖慧能大师，然后藏传佛教的等等有很多的上师们就在这个轮回当中就轮回了很长时间，以后最后的时候就把这个认识到了心的本心。那普贤王如来呢，第一个念头出来的时候就认识到，所以呢他就那个时候就成佛了。所以这个是这个世界上的第一尊佛，也是大圆满的这个法的源头就是普贤王如来这是第一个这叫做法身法身和报身、化身这三个当中呢，叫做在大圆满里面这叫做这个法身也叫做法身，也叫做普贤王如来。普贤王如来这个普贤王如来这个佛呢，要分也要有两尊一个是这个法身法身普贤王如来，法身普贤王如来呢是我们的心的本心然后另外一个呢，我们刚刚讲的第一个念头出来的时候就认识到了自己的心的本心，成佛的那这个呢不叫我们的心的本心，这叫做这个普贤王如来，这就是像释迦牟尼佛这样子的佛那这个是天下第一尊佛，也是大圆满的这个传承的源头，这是第一尊。然后第二就是这个金刚萨埵第二尊是金刚萨埵大圆满的法先是这个普贤王如来，然后就是传给金刚萨埵然后这个普贤王如来也有双身的
然后这个金刚萨埵也有双身的我们都用了这个单身的这个金刚萨埵是为了方便大多数这个初学者如果是你们如果像观想这个像普贤王如来或者金刚萨埵都是观想这个双身的那也都可以的这是第二尊叫做宝身金刚萨埵。然后第三就叫做寂息金刚寂息金刚叫做 Garbhodurji 寂息金刚这个就是在人间真正的第一次穿以人的形象来穿大圆满的就是这个寂息金刚然后这个寂息金刚它怎么样证悟了它怎么样穿这个大圆满这些我们可以去查这个资料这个这些佛经的这些资料里面呢，尤其是大圆满的资料里面讲得非常的清楚然后这就是在人间第一次穿这个大圆满的人他以人的形象这个出现这是第二然后呢第三是莲花生大师。实际上这个莲花生大师的上师还不是这个寂息金刚就是这左边有一个这个希尔桑哈这个希尔桑哈对就是这个希尔桑哈希尔桑哈。那希尔桑哈就是莲花生大师的上师就是这个希尔桑哈寂息金刚把大圆满传给这个希尔桑哈希尔桑哈呢在大圆满的这个佛经里面记载他是一个汉族人不是印度人也不是藏族人是汉族人他的故乡就是当时的这个最古老的这个西安的这个名字这个西安的他是在应该出生在这个西安那这样这是一个汉族的一个修行的成就大圆满的修大圆满的人也是这个莲花生大师他们很多人的上师然后呢这是希尔桑哈然后就是莲花生大师莲花生大师莲花生大师就是第一个到西藏来这个传大圆满的就是莲花生大师莲花生大师呢第一个到西藏来传大圆满的。刚才我们讲这个上面的这个寂息金刚呢他是第一个在人间传大圆满的公开的这个传大圆满的就是公开的传大圆满的。好，然后就是希尔桑然后是莲花生大师然后莲花生大师呢在西藏就是把这个有一部分的大圆满就是传给了这个几个弟子，有25大弟子在西藏是有25大弟子那下面是这个一心作家空心母然后他是其中一个还有这个有25尊大弟子非常成就非常了不起的有非常了不起的成就的大弟子然后但是莲花生大师虽然是第一次这个传大圆满但是不是很公开的不是很公开。后来公开的这个传大圆满的呢就是布玛木扎就是在这个旁边这个布玛木扎那布玛木扎呢就是第一公开的在西藏公开的传大圆满然后传完了以后呢就在这个大圆满的佛经记载传完了以后布玛木扎就到五台山
到了五台山以后呢，他没有放弃这个身体很多人是失去了这个身体，然后成就直接以现在的这个身体红光成就了红光以后呢，在这个五台山，然后呢很多有缘的人可以在五台山以各种各样的形式可以见到这个木玛木扎这是大圆满的这个历史当中是这样子记载的木玛木扎。然后木玛木扎就后来就是在西藏把这个很多的大圆满就公开的就传下来了。虽然第一次传是莲花生大师但是不是普遍性的传后来就普遍性的就是木玛木扎。然后木玛木扎这个下面就是梅罗扎那就是当时的这个一个翻译家也是翻译家，翻译大圆满的很多的经典他不仅仅是一个学者翻译家，不能这样子理解，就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这个成就者也是很多的大圆满的法是梅罗扎那这个翻译的这个是梅罗扎那。然后呢右边这个右边的这个传承上师里面呢有亚那斯扎这江花虚宁，上面是江花虚宁然后呢下面是这个亚那斯扎对，这些都是印度的大圆满的这个传承上师但是呢他们没有来西藏传大圆满，这些都是后来是在莲花生大师和木玛木扎传的，但是这些都是大圆满的上师，所以我们观想的时候都可以这样子观想。然后中间的这个依西措迦和这个下面是无垢光尊者龙钦巴龙钦巴尊者是不是直接从这个依西措迦听法，因为这个中间是有很长时间的，但是呢龙钦巴很多时候是可以跟这个莲花生大师依西措迦是可以像面对面这样的这个沟通的，所以就是有这个在藏传佛教里面呢，传承有两种传承，一个叫做原传原传是就是一代一代这样传下来的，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那个龙钦巴跟这个莲花生大师依西措迦中间就很长时间了，有好长一段时间。然后另外一个叫做经传经传就是虽然这个时候人已经不在了，但是呢像这个金美林巴跟这个无垢光尊者他们也是这样子，金美林巴经常就讲，下面这个是金美林巴这个瑜伽史是金美林巴。那金美林巴的这个著作里面呢，他经常讲这个他上师是无垢光尊者，但是呢他们两个之间还是有很长时间金美林巴他没有见过龙钦巴没有见过龙钦巴，但是呢因为这个龙钦巴很多时候在这个很多时候都这个金美林在禅定当中很多时候就能够见到这个龙钦巴，所以他们也是可以面对面的传授提问这些都有的，所以这都叫做这个经传很经的传承这样子。然后是龙钦巴，下面这个是金美林巴。好，这个是另外这边的这种持中德增，也是25大弟子当中的莲花生大师的25大成就者当中的一个。然后金美林巴以后呢是就到我们比如说像华智仁波切写这本书的这个华智仁波切，还有到我们的这个上师法王如意宝这一代一代有很多的这个上师那么这个皈依经上面呢，他不会花那么多的人那么多的上师但是呢我们观想的时候都可以观想这些叫做传承上师
啊，这个叫做传承上师。然后我们可以观啊，这里面的这个传承上师呢，有几个主要的这个传承上师。然后我们观想的时候呢，所有的这些传承上师啊，都观想在这个周围啊，就观想在这周围啊，这样子就可以。如果是观想不清楚的话，那我们心里想就可以啊，就是主要这几个。然后呢，在这个旁边呢，有无数个啊，这个历史上这么一千多年的还不止1000多年，从印度到现在这样子的话，就是2000多年，接近3000年的这么长的时间当中啊，有很多很多的大圆满的成就者，这些都我们观想在这个周边啊就可以了啊。这个就是传承上师。然后这个传承上师之后，这观想完了以后呢，还有前面还有这个本尊啊。这是这个皈依经上面一个观世音菩萨一个站立的这个观世音菩萨四臂观音四臂观音，还有一个是金刚瑜伽母。我们最后我们修破瓦的时候，把自己观想为这个金刚瑜伽母也有。然后呢，在这个前面呢这个有那个还有这个本尊这些本尊呢比较复杂我们可能是大家可能不太认得出来都没关系这个后面的一排上面的一排全部都是本尊。像比如比较我们比较出名的，大家都比较知道的，比如说像马头明王普巴金刚就是十面佛母等等这些是可能大家听说过，其他的可能不一定是听说过都是尼玛派的这个大圆满和这个摩诃瑜伽里面的一些本尊然后呢，下面的这个一排下面的这一排都是护法这些都是护法，都是大圆满的护法，尼玛派的这个护法那这些护法和本尊呢，我们观想的时候就不一定能够观想得清楚，但是我们心里想就可以了。我们就想把这个5个数值的这些左右前面前后的这个数值之间就是充满了这个护法呀，还有这个充满了这个本尊护法就这么观想就可以了一个一个观想可能不一定很清楚，但是心里想就可以。主要的几个我们最好观想的比较清楚一点主要是莲花生大师，然后就是这个左右的僧众后面的这个佛法前面的这个佛这几个呢观想的清楚一点这样子的话，就其他的我们心里就想有这样子这么多的佛，这么多的菩萨，这么多的本尊都在我的前面那样子观想。然后这些先是看唐卡比较观清楚了以后呢，然后我们观想莲花上大师和这些所有的这个皈依经上面的佛菩萨都面朝着我们面朝我们这样子观想，就在我们的面前观想，前面的面前的空中观想。那这个里面除了佛法僧还有这个密法，从密法的角度，比如说上师、本尊、空心这3个也有了莲花生大师是上师然后呢，本尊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前面的数字上面的这一排全部都是本尊然后呢，空心这个上面就有，比如说像十面佛母然后金刚瑜伽母等等也有这个空心所以这个上面呢有我们昨天的这个开显解脱道这个仪轨里面的那个上师本尊空心就是空心母这3个还有就是佛法僧
这都在这个皈依经当中啊，全都在这个皈依经当中。所以我们这样子去观想啊，就主要的部分就观想。然后看清楚了啊，首先是眼睛看清楚了以后呢，然后我们把这个观想在自己的前面啊，把它不要当做一种一个图像啊，不要把它当做一种图像，然后把它当做这个真实的佛菩萨观想在我们的前面。观想我们前面，然后每一尊佛，这个上面的每一尊佛每一尊这个菩萨都是大慈大悲有这个智悲力智悲力，具足智悲力。智悲力是什么？智就是有这个佛的智慧，每一尊佛每一尊菩萨这个分鲁的基金的都是都具备这个佛的智慧。悲每一尊佛都具备大悲心然后离就是每一尊佛，这个皈依经上面的所有的佛菩萨僧众都具备度化众生的这个事业这个度化众生的能力力量。这三个每一尊佛都具备这三个。然后呢，就面朝我们这样子观想在我们的前面，然后我们最后就把这个观想为真实的佛菩萨开始的时候就用眼睛看后面呢比较清楚了以后就不需要再看这个时候就我们心里想真实的佛菩萨就在我们的前面这样子。如果我们有这个强大的信心也就是我们的信心这个足够这样子的话呢，那我们的肉眼虽然看不到我们前面有没有佛菩萨，但是呢就像一个盲人的前面站着很多人一样，我们虽然我们看不见，但是呢佛菩萨无处不在这个显宗的很多大乘佛教经典当中都这么讲实际上佛确实是有这个力量的我们把佛观想在我们的前面真实在我们前面一样这么去相信然后去祈祷皈依，那么佛菩萨一定会在我们的这个前面所以这样子这个观想这个非常的重要。然后这个观想完了以后呢，我们再观想我们自己在这个像我们现在以现在的这个这样子的形式观想在就在前面，坐在这个前面，然后呢我们的右边观想现世的父亲，左边观想现世的母亲，然后呢在我们的前面观想比如说这一生当中如果有我们自己不太喜欢的人比如说曾经伤害过我们的，或者是现在就对我不太好的这样子的人，平时自己不太喜欢的人，就观想在前面。然后呢在这个周边就观想所有的六道轮回的众生所有的六道轮回的众生，就像这个成千上万的人聚在一起这个看表演或者是看足球看运动这样子的时候一样，我们所有六道众生的六道轮回的众生就观想在这个周边然后呢这个佛菩萨皈依经上面的佛菩萨呢观想在我们的六道轮回的所有六道轮回的众生的前面我们就坐在这里然后呢开始做皈依这个就是观想的部分了。观想的部分，接下来观想好了以后呢，然后就是开始修皈依修的意思呢，我们昨天也已经讲过了，我们以非常虔诚的强大的这个信心强大的信心就是发自内心的坚定不移的下决心这里面的这个佛
就作为我的生生世世啊，从现在起乃至成佛之间的生生世世就作为我的唯一的导师释迦牟尼佛就是我的唯一的导师，这些佛就是我的唯一的导师。然后除了这些佛以外我没有再也不去寻找其他的导师这样子下定决心，反复的强化这个决心反复的这样子。然后后面的这个后面的这个法宝就是我们下决心这个后面的树枝上的这个法宝就是我从现在起生生世世就是作为我的所学习所修行的法除了这些法以外，我不修邪门外道的法然后呢，这种决心从没有到有从有到最后坚定不移就是要达到这样子的这个层次这个标准这是皈依法。然后呢，两边的这个僧人僧众然后我们下决心，我从现在起乃至成佛之间的生生世世这个大乘佛教和小乘佛教的僧众才是我的唯一的道友除了学佛的大乘小乘的僧众以外修邪门外道的人就不作为我的这个导游这样子。然后呢，我们又把这个依靠上师依赖本尊依赖这个空心这也是密法的说法。实际上这个就是说法不一样，实际上内容都是一样的我们皈依这个佛菩萨，皈依三宝，然后这样子下决心然后呢发自内心的就是下决心，然后必须要有坚定不移的这个决心然后呢同时也就下决心，我从今以后在这个修行的道路上全靠这个三宝投奔三宝投靠三宝，除了这个佛法僧以外再也不去寻找任何投靠处就是这样子下决心然后一方面这样子下定决心，另一方面呢我们就这个念这个皈依节首先观想观想好了以后呢，在这个观想好了以后，在这个观想的这个皈依经前面，然后我们下决心这个立誓或者宣誓下决心然后下决心完了以后，然后再念这个皈依戒我们之前就讲过了，不要一开始的时候就念皈依戒一开始的时候念皈依戒的话，我们既没有观想又没有这个下决心这些都没有来得及就直接去念这些这个皈依戒的话，那这个意义不是很大所以这个有一个步骤步骤是3个步骤，先是观想先是观想，这个时间呢不一定我们就是观想的稍微比较清楚为止一开始的时候呢，可能需要花一点时间就专门的去看这个皈依经然后到后面的时候呢，可能不需要这样专门去看，就心里想的时候就能够想得比较清楚但是我们刚才也讲过，这个要求不是很高不像修这个本尊这样子的时候要特别清楚这个能清楚是非常好，但是没有那么清楚的话也不是很大的问题但是先还是要去想要去观想完了以后呢，然后再去这个下决心我从现在起生生世世依靠这个三宝
这样子下定决心啊，这个特别重要。这就是我们这2天都讲过了，皈依这2个字的核心啊，关键啊，就是这个啊，下定决心，从今以后就是啊，投靠啊佛这个三宝啊，三宝啊，上师三宝啊，那这个就是最重要了。然后我们在这个整个的过程当中呢，一方面念这个仪轨这个规戒另一方面呢，同时可以同时进行，另一方面呢下定决心祈祷这个皈依经然后就是我从现在起生生世世就是全靠这个三宝无论是我未来无论是这一生或者是生生世世，在任何一个时候我们的修行顺利的时候无论是顺利的时候，无论是不顺利有违愿的时候还有就是我们的工作、生活等等这些人生当中的所有的事情成功的时候、失败的时候还有就是比如说我们心情这个非常失落的时候，或者是特别高兴的时候感到非常的幸福的时候，感到非常痛苦的时候，无论是什么样的时候都这个要想到上师三宝，主要是这个要想到这个三宝，然后就是任何一个时候这个一个人的人生当中就主要就是两个这个阶段，一个是比较幸福的时候，有些时候是比较不开心的时候，主要是这2个。那么不管是幸福的时候，或者是不太开心的时候，都要想到这个三宝都要想到三宝，然后呢祈祷三宝。这样子的话，如果我们自己有这个信心的话，那么这个我们随时随地一定能够感受到这个三宝的加持。这加持呢，科学是没有办法解释，任何一个世俗的这个学科理论是没有办法解释没有办法证明。但是我们作为一个修行人，作为一个虔诚的这个修行人，这样子的话，那随时随地都能够感觉得到这个加持的存在加持的存在。那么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人有一个虔诚的这个心这样子的话，这个人的这个内心当中是非常非常阳光的非常阳光的，任何一个时候都是非常阳光非常这个温暖比如说过去很多很多的修行人就是哪怕是坐监狱坐牢人是没有自由的，关在监狱里面，但是呢他们在监狱里面都是内心是很快乐很开心，完全可以达到这样子的这个境界那么这个力量是来自于什么呢？这个力量就是来自于他们的信心所以信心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但是我们之前也讲过，信心必须是知信必须是知信，不能迷信这个有这样子的信心那么任何一个人他的人生一定是不管是什么样的时候，都是在内心当中是非常阳光的这个我们并不是说一个人有信仰那么他一辈子都是顺顺利利，不是这样子我们必须要知道佛法，佛的加持佛法它不是用来让我们不生病或者不衰老不死亡这个不可能的，这是自然的规律那么这些都没有办法解决，那学佛法的这个作用是什么呢作用就是比如说生老病死仍然它会发生但是呢不会因为生就痛苦不会因为死而痛苦，不会因为衰老
而痛苦，这些痛苦都会解决，不会痛苦的。但是人会一样的会衰老，一样的会死亡一样的会生病，但是他不会因为生病而痛苦但是我们不痛苦的意思就是说心灵上不痛苦，但是肉体上呢，这个修行的境界没有达到比较高的这个层次之前，肉体上的这个痛苦是暂时是解决不了的。稍微境界稍微高一点的时候呢，肉体上的这个痛苦也可以解决然后生老病死的这个痛苦可以解决，然后我们生活上的很多的不顺心的事情，然后这些事情发生了以后呢，这些事情不会这个给我们带来痛苦打击这样子。所以这个就是佛法的力量佛法的力量，我们不要希望这个就是念佛烧香拜佛，那我一辈子都是不会出现任何的这个不顺心的事情这个是不可能的，不是这样子佛法本身就不是这个。我们当然比如说我们就修行修得非常境界非常高，像一地菩萨或者是像佛一样达到这个境界的时候呢，那这个时候当然就是可以说是不生不老都有可能了但是呢在这个之前呢不是这样子，只是给我们解决这个痛苦的这个部分所以在一个是真正有这个虔诚的信仰，那不管是什么样的人，这个确实是非常的重要，在人生在生活当中都是非常，不仅仅是这个宗教生活现实生活当中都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信心是非常重要。要面对很多事情的时候呢，没有这样子的信心那就我们很多时候都是非常的痛苦虽然我们拥有的是越来越多，但是我们的身体越来越不健康，然后就是心情就越来越失落，越来越不开心那么这些都是因为没有信仰，就是这样子，最后都是这样子，然后伦理道德也就越来越差，这些都跟这个信仰有这个关系的。所以任何一个人他有一种信仰尤其是一个不是迷信的，比如说知信这样子的信仰，那他这个信仰对这个人的帮助是很大的，很多时候这个帮助是完全超越了世俗的金钱和权利可以帮助他的这个就完全可以超越这些所以是非常的重要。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观想了这个归经，然后呢在这个前面呢，我们要发出这样子的这个信心然后诚心实意的祈祷主要是祈祷也可以，主要是自己下决心然后呢投奔投靠或者是佛菩萨作为我们的导师等等这样子的这个下决心，然后在这个决心当中就念咒，这两个可以同时进行然后有些时候呢，因为我们时间长了以后呢，有些时候感觉到疲惫那这个时候呢就可以停下来，也不念这个皈依咒，也不观想，也什么都不想就把所有的这个思维都停下来停下来了以后呢，可以修机智可以修机智，可以修把所有的这个思维停下来的时候呢，就可以达到一个非常非常平静的状态我们的心有些时候我们自己也就把握不住有些时候呢，我们的周边都是非常的这个平静非常的平静，没有人干扰没有任何人干扰非常非常平静的地方，但是我们心就是静不下来，特别的烦躁有些时候呢，有些时候呢，
非常这个热闹的地方比如说像超市商场或者是在公交车上等等这样子的时候呢，如果你相信静下来，一下子就可以进入一个非常平静的状态周边的很多人吵闹都不影响就是这样子。所以我们的心是我们自己很多时候也就把握不住的那不管怎么样我们因为这个时候呢修了皈依经，比如感到比较这个疲惫的时候，静下来，它完全可以进到一个非常平静的这个状态当中。这个平静的状态呢就是禅定，就叫做禅定，实际上就是进入了这个阿赖耶识的这个层面这个状态当中。那还有就是进入了这个状态的时候呢，我们同时也可以留意看看这个状态到底谁进入了这个状态状态和这个所进入的状态和进入者这两个到底可以分还是不可以分？是一个还是两个？到底谁进入了什么样的状态？这个我们也同时也就可以注意一下，说不定这个当中呢，我们就有可能就证悟了证悟这个实际上是没有什么东西就进入什么状态，实际上是没有这个状态所进入的状态和进入状态者这两个都是我自己的这个分别念分出来的。实际上呢，这里没有这样子的东西，这里呢都是一片宁静一片这个像虚空一样，有可能深深的体会到，如果体会到了，那这就是一种有可能是一种初步的这个证悟但是我们先大家不要要求不要那么高这个是只能说有可能而已有可能，但是不是每一个人修皈依的时候就证悟，没有这样子的，没有那么容易但是也不排除这样子。那反复的非常非常虔诚的心去皈依，反复的去思考我们很多人经常讲很多人问就是我们把这个修法里面呢，他讲的这些思维我就5分钟10分钟就完成了接下来就不知道应该去做什么这个我们可能是这个太死板了我们只是把这个文字背下来，然后呢把这个文字所讲的东西就简单的去过了，在我们的脑海里面就过了一下不是这个不是这些文字里面的这些内容我们要去感受然后要延伸要深入的去思考这样子的话，那么这个1句话2句话的这个内容呢，我们可以思考很长的这个时间不要那么这个死板要去这样子去展开的去思考然后去想重点就是这样子这个是真实的皈依然后呢最后比如说1个小时或者2个小时，最后我们起坐的时候，然后又再一次对这个皈依经的3宝发起强烈的强大的信心这个时候呢，这皈依经我们观想这个皈依经的上面的每一尊佛菩萨身上发光发这个红色的光发光，或者是一般是他们的身体的这个颜色是什么样子就发什么样的光，这样子也可以。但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观想这个观想红色的光这个光照射我们6道轮回的众生照射我们的时候呢，那我们所有这个6道众生因为这个光的照射，然后呢所有的众生都飞入这个莲花生大师的心间所有的众生所有众生
就是因为这个光照耀我们的时候呢，我们所有众生都就进入莲花生大师的心间。这个观想呢，有些时候呢，我们观想莲花生大师或者佛菩萨花光进入我们的身体有些时候呢，我们把我们自己就融入到这个皈依经的这个心间。那这个皈依的时候呢，就是把我们融入到这个皈依经的心间，这就是意思，就是我们投靠了这个皈依经，所以我们最后我们都融入到这个佛菩萨。然后比如说我们有些时候呢把佛融入到我们，那这个时候呢，意思就是说我们本来就是佛我们本来就是佛，所以可以把佛融入到我们然后就我们的心，然后我们成为无二无别。是这个意思。那皈依的时候呢，我们六道众生都是投靠这个皈依经的，所以呢，这个光照耀我们的时候，我们所有人就进入皈依经尤其是这个进入莲花生大师的心间这个区别最终的结果都是一样我们进入佛的心间也好，佛融入我们的心也好，最后我们要知道佛和我们都是无二无别这样子六道众生都融入到佛的莲花生大师的心间。然后呢，上面的这个传承上师就往下花光都融入到这个莲师然后周边的这些僧和佛全部花光的意思呢，都变成光最后这个光就融入莲师，然后莲师也就是从边缘开始就边缘上就开始变成光最后呢，莲师也就变成一个很小很小的一个亮点，一个光然后这个光也就在这个地方，就在九地消失就在空中消失了。空中消失以后呢，我们这样子观想完了以后呢，现在像我们六道轮回的众生还有就是这个对面的这个皈依经上面的佛菩萨全部最后融入消失。那现在没有剩下任何的东西，任何一尊佛全部都是一片虚空，这就叫做法界这就是法界。然后我们的心就专注到这个法界当中就是空心，这个也就是空心就在空心当中，然后我们就停下来安住下来安住1-2分钟3-5分钟都可以这个时候就观想所有的一切都融入在这个法界当中，最后呢都是佛，都变成了空心这样子观想这个观想就是我们这个坐上的修行的方法坐上就是这样打坐的时候就这样子，然后就回向回向完了以后就可以起坐了。然后起坐了以后呢，我们随时随地都要观想我们走路的时候呢我们把这个皈依经观想在我们的右肩上空走路的时候，然后坐着的时候坐下来的时候呢尽量的观想到在这个头顶上然后睡觉的时候我们把这个皈依经就观想在这个心脏里面这是观想而已。我们把这个心脏呢观想为一个像一朵莲花这样子，然后呢观想把佛这个皈依经观想在心脏里面这样子。那有些人呢就很多时候就有些人问，我们躺下去了以后呢这个佛到底是躺下去了还是坐着那我们人躺下去了，但是我们观想的时候，我们观想没有躺下去，我们还是这样子坐着那就是观想在这个心
心里，就是这样子就没问题的这样子观想。如果这个观想不方便的话呢，那就是我们躺下去了以后呢，这个皈依经我们观想在床头上就观想在这个床头这样子就可以的总而言之行走坐卧任何一个时候就不离开这个皈依经，等于就是不离开上师三宝这样子然后我们吃饭的时候呢，观想在这个后间用美食来供养这样子随时随地都这个观想尽量的提醒自己我们做任何事情的时候就提醒自己有这样子的皈依经在自己的前面这个不影响我们的工作这个也并不是说我们做任何事情的时候都要专注这个皈依经呢不是这个，就是我们要提醒自己这个皈依经在我们的头顶，比如说比如说工作的时候坐下来在电脑前面呢坐下来的时候呢，然后我们也可以观想这个皈依经在我们的头顶然后就偶尔就是要提醒一下自己，尽量的这样子这个也不妨碍这个工作然后平时走路这些时候都这么去想这些是非常好的，这样子就我们可以随时随地都能够得到这个三宝的加持任何时候都不离开三宝。那这样子平时我们这么去观想，很认真的去观想的时候然后梦里面我们就可以这个看出来了梦里面我们会梦到这个皈依经然后如果我们在梦里面，比如说梦里面我们走路的时候吃饭的时候就梦到我在这个观想这个皈依经这样子的话，然后这样子如果达到这样子的这个地步的时候就达到这个层次的时候，然后我们中阴身的时候就一定会看得到的就是任何一个都是一样我们比如说念佛观想阿弥陀佛也是一样，比如说梦里面都能够看得到，能做梦的时候都能够祈祷这样子的话，那中阴身的时候我们一定会想到这个阿弥陀佛。同样的，我们这个观想这个皈依经梦里面都梦到自己在观想这个皈依经这样子，或者是我们遇到什么恐怖的这个事情这样子的时候呢能够想起这个皈依经并且能够这个祈祷梦里面都这样子的话，那到时候我们中阴身的时候一定能做得到的完全是没有问题的就一定要达到这个程度，所以随时随地都要这个提醒这个是非常的重要。然后另外一个呢，我们在现实生活当中遇到任何一个事情，比如说特别幸福特别开心这样子的时候呢也要把这个当作是三宝的加持，实际上也是比如说我们的今天我们现实生活当中的任何一个幸福和快乐它都不是无因无缘的它的因和缘是什么呢？是我们自己在上一世就是心善的果报，今天我们在享受那么上一次我们信的善是什么呢？善就是三宝里面的法三宝里面的法，所以这个也是我们今天现实生活当中的任何一个比其他人好的比六道众生当中的任何一个众生更加的幸福更加的快乐的原因不要以为这个是偶然的不要以为我这一生当中的什么奋斗，这一生当中所有人都在奋斗但是不是所有人都成功不是所有人都幸福，不是所有人都这个开心，这些都不是因为奋斗就可以解决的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
要当作是上一世是我自己的这个福报啊。那么我这个福报，这福是什么呢？福就是三宝的法报啊，这是法的这个作用，所以这也是三宝当中的法的加持。幸福快乐的时候，我们要这样子当做，那这样子去看这样子去面对然后呢不开心的时候不顺利的时候特别的不开心，特别失落特别痛苦遇到很大很大的面临很多的困难，那这样子的时候呢，我们这同样也把这个当作这个三宝的加持那么幸福快乐我们可以当作三宝的价值，痛苦怎么可以当作三宝的价值？怎么理解呢？两方面一个方面呢，我们可以把这个就是当作因为我们在这一生当中一直都是顺顺利利这样子的话，在工作生活任何方面都是顺顺利利，这样子的话，那像我们这样子的初学者，可能非常非常有可能就沉迷于现实的这一点点的这个幸福快乐当中，然后把所有的这些修心出离心菩提心全部忘掉一直都沉迷在这个眼前的这一点点的这个快乐然后呢走到头的时候什么都来不及来不及。虽然这个人生是过得是快乐幸福了，但是呢很快就会这个是本来就很短暂的这个过了以后呢，我们实际上什么没有做到任何有意义的事情这样子以后呢，下一步的路不知道怎么走这个就是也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就是当做这个面临的这个痛苦呢，可以当做一个三宝来提醒我警告我们的一种方法警告我们的一种方法让我们面临一个这样子的痛苦，然后就提醒我们不要以为这个人生，不要以为这个轮回就是我们现在所经历的这个短暂的幸福快乐这样子不要以为都是这样子，这个后面还有很多不幸福不快乐这样子的这是一个佛菩萨的一个提醒我们的一个方法，通过这个方法来鼓励我们修行提醒我们修行，警告我们不要沉迷于这个眼前的这个快乐当中这是一个。另外一个方面呢比如说尤其是学大乘佛教，比如说学般若空心学这个三转法轮的这个佛心如来藏这样子的人学大乘佛教，尤其是这个发菩提心学菩提心的人，然后就是在这一生当中呢，有些时候就会遇到一些不顺心的事情是什么原因呢？就是因为我们多世累劫就是多世累劫当中所造的这些罪过如果我们这一次没有学这些大乘佛教的话，那以后呢可能长时间就堕地狱堕恶鬼这样子的这个罪过就是重罪轻罚就是这个这么严重的一个罪过。那现在因为我们发了菩提心，修了这个空心，所以就是这一生当中就是有一点点比如说生病有一些这个不顺利的事情就把它代替了这样子也是这是实际上也是也会有这样子的事情时事也有这样子的事情。然后我们通过这一点比如说生病这个其他事情就是通过这个就是消除我们的多世累劫的非常严重的这个罪过如果这一次没有生这个病没有出现这个不顺心的事情
这样子的话，那下一步等着我们的是有可能是恶地狱恶鬼这样子最可怕就是因为这一生当中呢，就是遇到了一个这样子的小小的痛苦，就把后面的业障消除然后就是因为因果不续根本没有这个果报，这个是不太可能的所以这个第三转法轮当中有讲了很多，比如说我们学这个大乘佛教的，像学如来藏这样子就学深奥的这个法像学空性这样子的人呢，比如说下意识堕地狱，而且堕很长时间的这么严重的罪过，在这一生当中，比如说头稍微痛你头疼牙疼以这样子的这个生病就可以代替这个业障全部这个消掉这个佛经上是有这样子的记载的，所以我们面对这样子的痛苦的时候呢，也以这样子的心态去看去面对这样子的心态去面对的时候呢虽然有这个现实的这些不顺利痛苦是这些事情是存在的，但是呢，因为心态不一样，所以痛苦是不会有痛苦的可以很开心的去面对病痛可以很开心的去面对这个生活当中的很多的这些坎坷我们刚才讲了，比如说人生一个人不可能永远都是顺利的，有很多的这种坎坷都会有的，这都是因为这些有没有坎坷这些东西呢？第一个是跟我们的过去的业有关系，另外一个跟现实的客观的因素有关系。那客观的因素呢不可能一个人的这个身边的所有的客观因素都是非常好的，这个是不太可能的，都是正面的，都是正能量，这个不太可能的。那么这个不可能的话，一个人的人生当中出现很多的坎坷是自然的规律，但是呢，如果我们的心态改变了以后呢，这些坎坷是不会带来痛苦的如果心态没有改变那这样子的话，那这些坎坷就一定让我们特别的难受特别的痛苦但是呢，现在就是改变了自己的心态以后呢，这些东西就不会让我们这个痛苦，反而比如说像自他相换这些方法，这样子的话，那就把这个痛苦又可以转换为这个修心这个就是我们曾经讲过很多次，这个就是把病痛转为道用的这个方法这是另外一个修法了。在皈依当中呢，也要经常用这样子的心态来面对这些现实的问题这个确实是非常有帮助的特别有帮助。然后呢，我们自己感觉到了皈依的这个皈依对我们的帮助然后对三宝的信心给我们的这个帮助经历了感受了亲身经历了以后呢，然后我们把这个可以分享给周边的更多的人鼓励大家也这样子皈依修皈依法那这个就是这个我们的坐下的这个出座以后的这个皈依的修法那这两个都是需要的。这是这个皈依的这个修法是我们的一辈子的这个修法，这个并不是1个月2个月的修法这个是我们一辈子的修心一辈子都要这么去修这么去做作为一个佛教徒的话，就是要这样子去做那我们可能我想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心情非常低落的这样子的时候非常失落的这个时候，特别不开心特别难过这样子的时候都会有的那
这个时候就不要去想其他的办法不要去求人求人这个时候解决不了这些问题的这些我们的内心的问题是解决不了，这个时候要静下来静下来，观想归境祈祷三宝祈祷三宝，我们把我想解决自己的问题的时候，以这种方式来解决有可能几分钟之内所有的失落所有的痛苦、伤心悲观这些都是几分钟之内烟消云散这个完全是可以的。然后我们帮助其他人的时候像临终的人还有就是特别伤心绝望这样子的人，帮助他们的时候呢，也就通过观想皈依经然后就是祈祷强大的信心，祈祷这个三宝来帮助这个众生这样子的时候呢，我们一定会感觉到这个加持的不可思议的力量一定会感觉到的。这个就是我们完全可以把这个皈依可以作为一个一辈子的这个修法一辈子只有一个皈依的这个修行，没有任何其他的这个修法都没有问题。这个里面完全可以包含所有的其他的这个修法所以皈依是一个虽然是这个是潜心的这个说是潜心的修法，但是呢它不仅仅是一个潜心修完了以后再不修，不需要再修的这个不是这样子，这一辈子都要修，非常有意义的平时我们比如说就是像临终的时候中阴的时候那就是唯一的方法就是这个另外呢，在现实生活当中很多时候也用得上，这个我们不需要讲太多的这个理由太多的理由呢讲也讲不出大家自己去感受这样子的话，到时候一定会自己就发自内心的会相信的我们每一个人都会感受到这个皈依的这个皈依给我们的帮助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另外一个呢，皈依有很多的功德这个功德我们不讲了，因为时间的关系不讲这些功德大家要看这个大圆满的前行普贤上师演讲这个是一定要看这个我们修这个加行的过程当中我们的一个最关键的最重要的一个这个阅读的书就是这个大圆满的前行。其实我们讲的这些都是来自于这个大圆满的前行，这个已经索达吉堪布把这个已经翻译了，每个人都应该有的网上也可以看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去读要学习。那这个里面讲的就更清楚然后除了这个以外呢，我们也可以看这个前行备忘录前行备忘录就是这个大圆满的前行的一个这个笔记备忘录。还有另外一个呢，我们上次也讲过，这个在读这个大圆满心性修习大圆满的书心性修习的这个也就已经有中文版大家多看这些法，然后呢也可以看像宗喀巴大师的菩提道次第广论等等如果有时间的话呢，这些多看这些书非常有意义的。然后这个我们就大概就是需要4个月到5个月4个月左右就要把这个尽量大家就完成一天1个小时大概就是明年的这个3、4月份这样子的时候就开始修这个菩提心的修法在这个之前呢大家就是我们的这个要求不是很高，一天就1个小时1个小时比如说今天实在是忙不过来，那也没关系，周末
把这个补回来，这样子也可以。周末的时候呢，大家也有时间。那这一周实在不行的话，那下一周也可以。那这个是完全是可以做得到的。大家努力非常重要。这个皈依是这个所有的修法里面呢最基础的非常的重要。以后我们的很多的法都要考这个皈依的修法非常重要，请大家一定要努力。好，今天我们讲到这里那我们这个皈依的念诵的方法大家讲过了传承呢平时都念过了。那么这个四句的这个传承，前几天我们也念过了，就不需要再念那这样子以后呢，观想的方法大家也知道了，然后呢念诵的方法也知道了这些都清楚了。我们桌上的这个修行的方法，桌下的现实生活当中的这些方法都清楚了还有这个看这本书就会更加的清楚。另外一个呢，皈依的这个学处皈依节那皈依节我们今天就不讲了，因为我们受了这个皈依节的时候以前讲过，然后我们也可以读这本书大圆满的前行这本书里面讲得很清楚了。皈依节之前讲过很多次这个网上也有视频大家可以看今天就不需要讲了。好，这个我们今天就到今天为止我们把这个五加行里面的这个皈依的具体的修法就讲完了接下来呢大家努力用功大家认真的去修我们这一生确实是一个非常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这个机会不是无因无缘是因为我们自己上一世再上一世很长时间当中就是累积的这个福报的结果这个结果千万不能这个浪费所以大家一定要珍惜我们的这个现实生活当中工作的压力，生活的压力，来自于各个方面的压力，每个人都有所以呢，比如说去这个每一个人都要面对很多的事情这些都对一个世俗的人来讲这都是很重要的，都是非常的重要，都要去面对，都要去做但是呢修心我们一定要把它当做一回事同样的重要，实际上比这些任何东西都更加的重要但是呢我们可以说比这个我们现实生活当中的这些任何的东西实际上是比任何东西重要，但是呢我们一定要把修心也当作跟这个现实生活当中的这些东西一样的重要所以大家要这个要在这个方面呢要有一定的这个时间要有一定的投入这个也是非常重要，对我们的生活也是，甚至是更长远的角度来讲，没有这个跟修行比修行更重要的，所以大家希望努力。好，今天我们把这个皈依就讲完了，那暂时我们这个慧灯禅修的课暂时就搞一个段落然后呢下一步呢就是菩提心像菩提心的修法希望大家用功。今天呢时间已经超过了，我们就不提这个问题。我想这个因为皈依这些我们平时都守皈依戒，这些时候就经常都有机会提问题，我想不会有太多的这个问题。如果有什么问题实在是就跟我们的修心受到影响，是一定要问的话，那到时候我们可以通过其他的渠道问也可以的今天我们大家最后一起回向。Sonam dayi tamcha zaba nyan tomne nipe jana banche
地嘎南极瓦龙正白，这边左连周啊周二小，我们红班子人个人把马色的红。我们红班子人个人把马色的红，我们红班子人个人把马色的红。阿弥陀佛，大家晚安。